好不好？大家出来玩，欢迎来到老谢的生活日常。今天不是要出来玩的，今天带各位来上班呢。前几天才去这个公主268小黑船长那边打工，今天我们来到这个海湾168阿伟船长这边打工。昨天也是临时这个阿伟船长问我今天有没有空，然后一样来帮他钓，那我们就来帮他钓看能不能够帮他钓到鱼。这个钓况这个东西都不好说，他可能是上次看到我钓得不错所以我们今天才有工作继续做。但是手气这个东西，我觉得早晚有一天会用完的。上次是新手运，真新手运。那今天要去钓什么？我也不太清楚，反正老板叫我们钓什么，我们就钓什么。但是今天还是钓活饵啦，所以早上我们要先去淡水出海口那边，一样去钓巴兰回灰，然后再去钓今天的目标鱼。那今天的集合时间是约5点，那我提早到了，我大概4点半就到了。当一个优质的打工仔，只有我们等老板，怎么可以让老板等我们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等5点，老板的钓具店开门之后，我们就出发钓啦。老谢的生活日常，老板开门了，上班上班。哎呦，老板早啊！早。我又有工可以打了。今天来去干大事，跟那天一样，带你去再去看还有没有东西呀。同一个点哦。对呀。我们再去看那天海力还在不在，我们就把他调回来。他会有怎么有啦？他会在那边等你啦，不用怕。真的假的啦？真的啦，最好啦，别惊。所以我们今天跑的点跟上次是一样的。对啊。OK， 再去试试看。好，没问题。那我们等一下就出发。好 ，OK。出发了，先去钓活饵嘛。对。然后再来干大事。再来把海力干回来。可以。你的海力我们要把它挖回来。先寄放在海哥那边。养大一点啦，又养了那么久了。上次那个已经够大了，还要再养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我们先去钓活饵。太阳出来了，到点了，上班了。我们现在先来钓活饵，钓一些巴浪回灰，等一下再来干大事，钓大的，小鱼换大鱼。线组准备好了，好，我们等那个老板找好鱼，一个人钓3串就够了啦，不用钓太多了。老谢，会不会像那天一样？怎样？魔咒有会不会再出现？不会了啦。摄影机先不用关啦，我相信你们。真的钓不到，我再把你们关厕所。真的钓不到还要关厕所？对，上次有摄影机魔咒。那个大人变乱了。这一次先不用关你们，我们等下到点钓不到再关。下。有鱼哦。乖了。马上站！我这个顾后卫，顾后搞这位。来。今天进度很快哦，第一竿4只。啊，有吗？有，16。打哪币？有啊，2只啊。10币。这竿。夭寿哦。这竿拿走，6只啦。这来就紧啦。
米。我不去讨伊啊！哦，哪里较紧？哦，几乖几乖，哎呦，哇！哦，高了高了，刚刚落水鸟啊！你看拉到手软，大鱼拉不起。哎呦，不会，大鱼有电卷。哎呦，这个龟乖了，这个掉到手软。嘎嘎嘎嘎！刚刚让你拉到，不要，我龟瓜。哎呦，拉到不要的，钓回把人发大财啊！中，哇，这应该也是中的啦。哎呦！有了！哦，这竿怎么拖不动？大鱼跑上来咬，吃！嘿，哎呦，扒到屁股，突然扒到屁股，水煮这么大！哇，老板发大财啊！要求哦，我换容易串了哦8只啊！我就不相信我不会整串，憋笑。够了啦，大概30分钟，活饵搞定。好，出发干大事了。来，我们活饵钓完了，钓了这些，很多了啦，够了，出发去了。不用多，那边换我们换5条就好。OK。这个饵鱼钓组已经功成身退，我们现在来换这个活饵大物钓组。抽的！无抽免钱，哈哈，无抽免钱。哦，讲那么早，搞不好我今天就归给你看。我跟你讲，今天给你过，我不能再过了。哈，你上次也没归啊。不行啊，那1只而已算龟，被人家笑死了。但钓出老线，钓什么东西？笑死！现在钓输我会被笑就对了。你叫我钓来钓去，笑到我呀！有这么扯吗？那个钩子的这个线组是夹铝管，用绑的会怕撑不住啊。这边都是大物啊。好了，搞定。上工，老板说上工了啦，时间到了，时间到了，流水到了哦。今天要钓要快哈。老板先下啦，老板没下我不敢不用下。啦，都可以下，一起下，一起下。好，一起来。老板说可以下竿了啦，我们来挑一只有缘的饵鱼哈。就是你了，小朋友。老板，那我们今天摄影机要不要先关起来？先不要了，先不要好不哦。好？好。等一下哈，我们先尝试一下啊，不要每天都骂他。你想要把他关厕所，这样不好啊。好。我们老板说今天先不用把你们关厕所了，我们先钓钓看。
不要一来就把它关厕所。OK。那、如果真的没有，再把你们关厕所。老谢有鱼花哎，真的假的啦？真的啦，真的有长草哎，真的哦。有机会啊，有机会，好不好？有机够好了。会啊！你要不然太快了一点。我先放他，下去游泳啊！你要偷跑？为什么可以这样？人家开船。下了吗？下。下，老板说谢不了。到啦，到腰。在几米啊？100米啊！我铁条还没绑。你铁条还没绑？喂，老板，你这样不行啊！来哦，到点喽，正点哦，正点吃钱哦。蛮多的，炒蛮多的，下面炒蛮多的哈，你看着办哦。要吃啦！适合要喊哦。好，你无买炒过呢？没啦，我哪会？我这边哎呀，头来暗皮。我是那种人吗？怕今天会啊。不会，我不是。有吃钱我就好啊，对不？我还比你较早好点。看今日像鲜花。紧哦，又好一个哦，袂使看老姐心跳哦，我讲向笑死哦。是不是要这样砍？看今日像手气较好啦，哦。我暂无做歹代志哦。手路啦，你看我即摆用手路，我有你教哦。哎呦！老板吓一跳呢。要中了！哎呦，无什么老啊呢。老板说有鱼花啦，上次跑了一只海蛎啦，看今天能不能钓回来。这个老板很难伺候，钓得比他好也不行，不行，钓不到也不行。老板没爽到不行啊，都给你爽走了，老谢收。收，贵掉了。这老板怎么可以？可是钓不好你也在嫌啊。没关系，你够我不会乱价的。不然要被笑，每天被笑可以啊。这样害我。老板不能共估，我可以共估。不好讲的。提供没当好没关系，老板不能没当好。笑死！慢听了，把我们的鳄鱼先抓回来呀、这个赖区很小。重盖。好，下。下啊！来到喽，要吃鸡哦。老板，真的有鱼花吗？你会不会看错了？没有鱼花变成盐花嘞。嘿嘿嘿，我就很怕你鱼花看成眼花哦。你们在前面看也给点面子吧，赶快中，要不然你们又要被关厕所了。不要到时候我把你们收进去，然后我又中鱼。没有，你收进去后我先中好不好？每次都你先中，这样怎么可以呢？干嘛每天都这样？不要因为你们害我被老板骂。赶快中，赶快中！好吧，重盖。好了。
老板，这一套不咬你的先收啦，一定是你的问题啦。就是我，你的摄影机比较堵。我没开嘞。你没开哦，可是你有拿出来啊。我连3还没开嘞。可是你有拿出来啊。啊，我接受。这样看好不好？一定是你的问题啦，你的比较堵。收起来哦。好，你收起来。你收起来。你等下掉下去哦。你收起来，我就要咬了啦。那没有把你的丢到里面。我的摄影机绝对没问题，一定是你的。这样吗？哎呦，我们老板的摄影机收起来哦，要咬了，要咬了。再不咬就换你们了哦！你们不要笑，就轮到你们要关厕所了。是啊。真的吗？假的。我的要吃了。来哦，老板的摄影机收起来就是讯号。没有，我这一杆再不咬，换我收。来喽，架点哦！拗一下，拗一下，拗一下。一个潮水就1个多小时而已呢。要吃要快哦，要不然要走喽。估计我的新手运是用完。我打用完了啦，没有了啦。对啊，上次钓3只用完。应该是老手了，好不好？也没有到老手，来钓第2次。啊，真的没有天天在过年的。都又过点了。屁呀！香江嘞，香江鱼啊，香江巴拉了。啊，咱是鱼哦。啊，是。是。目标鱼种而已，好不好？那个是打主光的目标鱼种。有中鱼就好了，我们还是以有鱼好不好？那我也有啊，我没有中。中一次我中香蕉。可以。哎呀！呀！我的也是，搞不好今天就吃这种要死不死的。对啊，刚刚勾的都太火了，追不到，对。好啦，我认了啦，我收摄影机好不好？收，我们老板说收摄影机，老板说把你们收起来，关厕所。等中鱼再把你们放出来啊！中鱼了！哦，老板我中了啦！你有威了啦！你也中了？是中的。哦！哎呦！就说你们很毒吧！2只都中了。别来搞！快搞啊！快搞！到了！等一下，你先到了。我到嘞。这里有钓水竿钓，钓水竿钓。好，好紧哦。快了，可以呀。老板的掉了啦！我有打你，我有打你，我打你。浮起来，带你看哪里都会浮起来的。你后面那边浮起来。哪里？帮忙注意看，后面会浮起来。你基本上躺着，带你浮起来。这一边浮起来。先跳。哦，老板的掉了。但是我都有勾到，你知道？要塞下去，棍节到下去，我打了1点嘛你。他洗鳃的时候掉，对，可惜呀。
在线啊！那你看我 N 分不？然后 N 分到这个月换也对吧？半路捡到你的鲶鱼，他拿无眼的对吧？不是我的就不是我。无眼就被别人捡走了。是你的就是你的。今天的流水时间比较短，大概只有40分钟，所以我们等下再钓一下，大概就要回去。现在已经1 kg 了啊！小姐，为什么？每次你出来都被你电，你比你大只到水面还给我放掉，那整个是美哈你的。没有，你是船长哦，你是老板，不用那么辛苦，对不对？我是渔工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当然要由我来。上一趟也被你电，那这一趟今天本来要电你，又被你管走了，被你电走了。你那个是没缘分。为什么要这样呢？到水面钓了。下一次出来，你给我站在旁边看就好。好，不准下杆。我帮你大鱼啊！你不准下杆。好。我第一次钓到被禁止参赛的，这感觉真爽。没有2个不合，不然下次我自己偷跑好了。收哦。没有啊。再盖最后一套，因为时间差不多了。现在大概1迈多的流了。最后一套啦，流太大了。哦，老板，这个真的很吃流水呢。流水过了就都不太会动哎。仅此一人一次机会。真的。啊，老板说要盖最后一套，真最后一套，要再凹一下。甘愿。不甘愿。甘愿。老板很不甘愿，他说今天钓输我很惨。今天钓输你是来到水面就给他跑掉，不甘愿。下，真最后一杆，有咬继续的，有咬继续钓，没有咬就真的最后一杆。老板说的，老板要去找他的鱼，他说会漂在水面上，会不会游回来嘞？很难呐、怎么可能？茫茫大海。妈妈，老板说下班了啦。老板含恨下班，他那一只跑掉了。可是老板说，因为鲶鱼钓上来就不会活，它会漂在水面上。所以等下阿伟船长回去的时候，他叫我帮忙看哪里有鲶鱼漂在水面上，他要把它捞回来。下班喽！今天我没归，老板半归，我算你也没归啦，一半啦，一半。我捡回来就没有亏了。对你捡回来就没有亏了，你捡回来我就算你没归，那你要捡得回来。命啦，我的命来就歹呀！你若两挂拢安尼，不一个你钓，我知道。完蛋了！下次我自己冲。我是因为钓太好没有工作，真的惨。人家当渔工是钓不好才没工作。哦，我跟这个老板出来是因为钓太好没有工作。你不会带赛，都派老板带赛。不行不行，笑死！好了，我们下班回去了。下班了，老板，你的鱼呢？
还在游，还在水面游，不是海里面游，是水面游。老板很可惜，没大到，你就那个大篙买太短了，就不要给人家乱杀价。你看，又被多一节掉，是不是？对，少了一节。对啊，欧北太给，本来人家是很长的，给人家砍50块，人家把你剁短了。那么差啊？哦，开玩笑啦，开玩笑啦，缘分呐，对啊，缘分呐，钓鱼牌就是这样。对啊，不好说，真的。好了，我那一次送你了，你没归了，我今天打龟，打龟我扛了，打龟我扛了，好不好？可以吧？要不然我这样没工作哎。没关系啦，下一趟我自己钓。哪有人因为钓太好被开除的？不能这样啊！不过去啊，因为你都把龟壳推给老板了，你上次也没归啊，差一点点，还好，差一点点，好不好？不能这样啊！不行啊，你这样真的不对哦，怎么可以因为我钓的比你好就没工作？你下次不要下竿，我帮你钓，我一个人钓2竿，这样子变强哦。没有，反正那个钓红饵就是有吃鱼就吹就好了。都是电动的。对啊，我吹完之后你对不对？我负责捞鱼。对，我负责捞鱼，可以吧？可以吧？好，OK。啊，今天的流水也有点差了。今天流水真的很差，因为初二流水本来就比较差。所以流水真的很大。流水很大啊！你今天你看停潮时间要多久？我们能钓时间要多久？前后大概就40分钟。没有啦，大概半个小时而已啦。就大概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，今天钓时间比较好钓一点，大概半个小时而已啊。所以今天这个班我上的也很轻松。很轻松啊！啊，还有中鱼。还好一人爽一下。对。只是游起来跟没讲，我还到水面了，没关系，有看到鱼就好。有看到鱼就好。对，有看到鱼就可以了啦。反正打在路上哦，如果说今天你看哪一个钓鱼社团说在路上捞到一只鲶鱼，那一定就是你的。20几斤。对，那条一定有20几斤。那一条一定就是你的。有。好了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。还没订阅老谢频道的小股东，请在下面加入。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。我今天的生活，或许就是你明天的日常。爸爸，下课了。